老板请上车。来，我呢要把山里的冬蜜带到全国各地去了，让它出山，然后大家见证一下，我们是从这个大山里面出去的。在这里看见大风车了。老乡，这是广西特色毛主席。哪里？哎，你在哪里？大风车。哦，老板拿这看。啊，这是我儿子离风车最近的了，是吧？大风车。哇！他们家在龙山来讲就很讲究了，真的很干净，你看，都收拾得很整齐。这里，过来。哦，这是大山里的好货，就这样放在这里了。我最喜欢这个老板娘，笑容可好了。来，我们看看她的蜜啊，这刚拿出来的。来，就是如果是假的蜜的话，它是会硬硬的，然后要不就是那种一块一块的，就真的蜜呢，它是这种柔软的质地，所以大家可以从外观都可以看，然后我吃一口先啊。吃一口，它的后味会有一点点的酸，一点点的苦，但是你几乎是察觉不到的，就是感觉好像是90%的甜，再有10%啊是那股味道。但这个也是真正的冬蜜的特征之一，冬蜜一定是有一点点微酸和微苦的。满满的柴火。摔着了，一身水，别搞，烦死！我把阿大的芒果吃掉。把他的芒果吃掉了，去吧，鞋子也湿了，去吧，不要再踩水了啊，会滑倒的吗？你看，我现在装进瓶子里面，你看。干嘛呢？我先装进瓶子里面给大家看一下，这个是自然这个温度啊，我们现在应该是30度左右，然后装好是这样子。那大家收到之后呢，可能它会稍微有一点点分层，分层的时候呢，你会看到上面是那个透明的，那这个是正常的，就这里连货拉拉都掉不了的，太远了。要分桶，那一大桶的话就装不下。要用这种桶子装，看这环境。我还想。要上车。要上车。哎，老板请上车。来，他耐不住。老板，把你放在这里好不好？要上车。上车。